前几天天气很暖和，风和日丽的，但是从明天开始又要大降温了。天气这么快的冷热交替，可能很多体质比较差一点的宝宝们会比较容易感冒、咳嗽、发烧、流鼻涕。所以今天梁老师给各位新手妈妈们发福利啦，教大家一个简单又非常有效的治疗孩子咳嗽的食疗方，让妈妈在孩子生病时再也不用手忙脚乱了。1. 选白萝卜1个，去掉茎叶，洗干净，选择纯白的萝卜，不要那些青萝卜。2. 将萝卜切成片，或者切成块都行，只要记住不要去皮就可以了。3. 用铁锅，放入冷水，将冷水烧沸后，放入切好的萝卜，用沸水煮5分钟以上，煮的时候可以什么都不用放，就用白水煮就可以。4. 煮好以后，等水烧凉后，盛起来，连汤带水一起吃掉，主要是喝煮出来的水。每天睡前喝1次，一般喝2-3天就会明显缓解。萝卜片此时也变得非常软，如果孩子2岁以上了，可给孩子慢慢的嚼，一点点的吃下去。2岁以内的宝宝可以只喝这个萝卜水。俗话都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冬季多喝白萝卜煮水，能起到化痰降气、止咳平喘的作用，还可以有效的预防感冒，是妈妈们不错的选择哦。由于工作的关系，我平时也会收集很多关于孩子的调理方，这么多年下来，累计也有300多种。如果有妈妈想要用食疗给宝宝调理体质的，都可以问我，也可以把宝宝的身体状况，比如舌苔照片发给我，我会给宝宝定制1对1的调理方案的。希望每位宝宝都能在妈妈的精心呵护下，健康快乐的成长。家里搞过1次大扫除后，浙江一男子高烧咳嗽肺上烧出动。前段时间，50岁的朱先生莫名其妙出现高烧、咳嗽且肺出现空洞，经过浙江省人民医院呼吸内科检查，确诊为一种少见的真菌感染，而此次感染竟然是与前不久的1次家庭打扫卫生有关。莫名高烧咳嗽，因为1次打扫卫生，2个多月前，朱先生突然持续好多天39摄氏度高烧，咳嗽不止。一开始他以为是感冒了，就去了附近卫生所输液，用了止咳药。没想到3天了还是高烧不退，朱先生觉得不能掉以轻心了，连忙到当地县医院检查，随后转到浙江省人民医院呼吸内科。肺部 CT 显示2肺弥漫性病变，为重度感染，且有空洞，必须立即住院治疗。入院后，医生对朱先生的脓痰标本进行了检查，发现了咽曲霉菌，这种病菌比较罕见。怎么会得了肺曲霉菌病呢？你回忆下，发病前有做过什么事？呼吸内科副主任医师张孝清再次详细了解病史。发病前1周，家里搞了1次大扫除。朱先生说，好久没彻底打扫了，翻箱倒柜的，灰尘很大，当时也没有戴口罩。张孝清还了解到，朱先生身体本来就不好，还是个几十年的老烟枪，肺功能也不好。张医师根据病史及检测结果分析认为，朱先生在打扫卫生中接触到了混积于灰尘中的曲霉菌，曲霉菌找到了下手的机会，便跑进他的肺里，引起肺部感染。最终朱先生被诊断为侵袭性曲霉菌病。随后，医生立即给朱先生用了抗真菌药物，在用药后，朱先生咳嗽咳痰症状明显减轻，也逐渐退热了。近日，他来院复查，症状已经完全消失，肺部病变也明显转好。3类人易遭曲霉菌侵袭。浙江省人民医院呼吸内科副主任、主任医师穆德广介绍，
肺曲霉菌病是由曲霉菌引起的肺部疾病，而曲霉菌广泛存在于我们日常的生活环境中，可以说是无处不在。它们借助空气流动散播，人们不可避免的会经常吸入。一般情况下，正常人对其有很强的免疫力，能够及时清除或杀灭吸入的孢子。但免疫力低下时就的容易感染，而且即便是没有基础性疾病，免疫力正常的健康人，在受凉、疲劳、感冒等情况下也很容易引起肺曲霉菌病。从临床治疗的病人来看，3类人需要格外注意。1、免疫力低下的人，如免疫缺陷症、血液病、恶性肿瘤化疗等严重免疫功能低下的病人是肺曲霉菌病的高发人群。医学研究发现，轻度免疫低下的人群也容易受到曲霉菌的感染而发病，甚至由于生活不规律、工作疲劳的青壮年等免疫功能正常的人也可以发病。2、居住工作环境潮湿。潮湿的环境，像常年居住、工作在阴暗潮湿的平房或地下室，患肺曲霉菌病的风险要远高于其他人。3、现在办公环境大多比较拥挤，办公室通风不良，都给曲霉菌创造了很好的滋生环境。而且，不少单位不定期清洗空调，让带有大量细菌，包括曲霉菌的空气进入通风不佳的办公室中，也增加了肺曲霉菌病的患病率。穆德广提醒广大市民，家中要保持屋内通风，尤其梅雨天潮湿最易滋生曲霉菌的季节，同时定期对被褥进行晾晒。外出旅游也要选择干净通风的住宿环境。岁末迎新，家家免不了会打扫卫生，建议在打扫时最好戴上口罩，尽量减少曲霉菌感染。